江边走走吧？可以啊，那顺便就在江边吃饭呗。好啊，那我查一下。行，那你看一下我们坐几号线过去？地铁的话，我们要坐2号线吧，应该是。好像是2号。谁啊？怎么不接啊？诈骗电话，是烦人，真的是。你渴了吧？我去买瓶水啊，你帮我把包拿着。哎，我不渴呀。哎。豆豆不见了，豆豆走丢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我找了好久我都没有找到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我真的找不到他，你快来帮帮我吧。我现在不是很方便啊。求求你了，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都找遍了，真的找不到。那行，那你先别过来，我马上就过来，好吧？怎么回事？是这，我刚刚就拿个快递外卖，然后他就不见了，我找了整个小区都没有，然后我真的不知道他去哪了，平时很乖的。山亭台找了没？找了，我刚说我去上去查我找过了。另外一条楼你找了没？你给我过来。啊，除了这条楼梯，还有一条楼梯。这条楼梯找了没？没有。那我们先顺着楼梯往上走。毛最容易往上跑。呀，有事吗？我慢跑了。毛豆啊，以后就不要到处瞎跑了，知道吗？喝水。哎呀，今天真是谢谢你啊！哎，你什么时候喜欢背这么可爱的包了？包背这么多。好，这个包，这是我女朋友来的太匆忙了，忘了还给她了。这毛豆长胖不少，看这几年你过得挺不错啊。还凑合吧，今天要不是因为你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该怎么报答你呢？你把毛豆看好，就是对我最好的报答。你可别再让他溜出去了，好吗？当初要不是因为毛豆爱瞎跑，我怎么跟你讲？行了，都现在就不要再谈以前了，都这么久了，现在毛豆找回来，那我先撤了。不如大家吃饭。来吧，我现在已经有女朋友了，我得给她足够的安全感。而且今天已经算越界了，不会再下次了，好吗？哎，对了，钱我会尽快还给你的，好吧？毛豆。行了，反正今天这个事就这样，下次换人的时候注意点。毛豆，拜拜，走了。那我忙完了，我过来找你啊。好，那我下楼。好。我那个包是不是在你那里啊？啊？包？我操！在你包里有什么贵重物品啊？或者必须要的东西？手机我自己拿着，就还有一些快用完的化妆品呐，纸巾呐、名片什么的。那没啥贵重物品了。嗯。那我大概是搞丢了。啊？